节目做得好，干爹干妈不可少。欢迎收听咪咪阿姐公播网。以下节目由陪你购物网及 iPay 赞助提供。先人行过历史，是咱今仔日的故事。台湾人，台湾事，在地文化。台湾的古早有三大林场，做农的所在叫做农场，若种树的所在就叫做林场啦。台湾的三大林场就是阿里山、太平山、八仙山，真趣味吼。阿里山是连山，太平山、八仙山是连山，像公山甲大公山，共义无共款连法，真有意思。阿里山上出名的喜怒气。人讲快木啦，阿里山伊的喜怒气是世界公认品质上好，真清芳，气味迷人，质感足好，袂拗袂臭。200多年前，日本人去发现，消息传到去日本，无论政府民间，络绎不绝，纷纷组队组团来阿里山开垦这个喜怒气。日本人呢，将阿里山的喜怒气当作国宝。迄当阵台湾是日本统治，日本人来阿里山的人真多，无论政府民间，所以到尾呢，为着出入方便，日本人总利用这个喜怒气，直接起一间招待所。这间招待所就是现在阿里山宾馆观光饭店。阿里山宾馆是伫1965年改建的。阿里山宾馆是全台湾海拔上悬的观光饭店。日本时代，日本总督真爱来阿里山，总督来阿里山一定是住伫阿里山宾馆。真侪国际上出名的人，外国的贵宾、总统级的人士嘛，真爱来阿里山宾馆。台湾历任的总统，像蒋介石、严家淦、蒋经国、李登辉、陈水扁，拢总住过阿里山宾馆。这栋历史性、真有纪念性的旧馆，上出名就是716、716号这间总督房。国际人士若来到阿里山宾馆，足爱住这个旧馆，因为旧馆有故事、有文化，有一种让人怀古思情、使人怀念。阿里山另外一边是新馆，就是现代馆，豪华佮气派。在2021年的时阵利用疫情的中间无接人客，重新甲修改装潢啦，即摆已经拢改头换面啦，脱胎换骨，完全无共款咯。新馆名副其实那台湾海拔上悬的观光饭店，你来这会当透早看日出、看云海，樱花若开，满山遍野来赏樱花。台湾的宝山，台湾人的新山。双手迎接你，欢迎全家为营的来体会阿里山宾馆全新的5星级观光饭店，在地文化，感谢你。讲那么多，居然忘了感谢我的干爹干妈，谢谢你们赏我一口奶茶喝 ，I love you， 啾咪。你会更卡油。鱼油其实就是吃好油带坏油去清，它其实就在清我们身体这些管路。就像你水管里面有油垢啊，你要去通啊，一样啊，要清嘛。你若有三高的人，你3个月都爱去体会人，这边就可以，就一定要保养了。这个你已经特殊族群了。你如果是吃外食的，拜托你一定要，外面的油绝对不会好油。最近的新闻你注意看，都是心血管的问题，哪一个人突然这类点点的空气啊，人的贵用气。最主要的原因是怎样？就是心血管就是弹性的问题。我们身体这些管路，你要跟橡皮筋一样有弹性，可是橡皮筋久了它会氧化，鱼油它至少不会让你氧化。发炎其实就是让血管硬，所以我就会建议，就是说，假设你现在有这些症状，你要注意了，你就会开始这阵子怎么好像头这样子都hin，几尊，以前没这样，你就要小心了，这都是管路的问题。你开始走路不太稳的，也是管路的问题，那就是你公路去塌掉的呀。
不要小看胆固醇和三酸甘油酯，台湾每年约有3万人中风，都跟它有关。快上陪你购物网选购金石深海黄金 DHA 鱼油，德国进口，无重金属污染，100%纯鱼油，高单位 Omega-3 脂肪酸，小颗粒，好吸收，抗酸高，每天补充，酸麻抽痛不上身，保护大脑，代谢好循环。金石深海黄金 DHA 鱼油，陪你购物网0800226633。台湾通史内面写讲阿里山就是玉山之祖，而且讲阿里山森林是富冠东洋，天府之宝种呀。用白话来讲，简单讲就是讲阿里山就是台湾的国宝啦，镇国神山就是宝地。日本人建设阿里山铁路已经超过100年以上啊，这是全世界最罕见啦高山铁路。全长拢总71.6公里，由这个平地30公尺开始，一直到山尾顶，足足拄2216公尺。那其中经过断崖绝壁，经过50个棚坑，80几座大大细细的桥梁啦。无讲你唔知影讲这个工程是偌困难啦，真正是千辛万苦。阿里山铁路由嘉义火车站起车，经过北门北门、德家、独立山、高丽坪、本基湖、桃林、12路、2万坪，一路上经过热带、温暖带、温带3种气候，像咧三温暖安尼啦。最后才停伫云海之上。阿里山铁路因为安尼弯弯翘翘弯弯弯弯，迄铁路是顺迄个山势地形来建设啦。所以伊的形体像啥物呢？枝像迄个枝字，枝倒是枝呢？人基础的枝啦。大家你甲想看卖迄个铁路路线像人基础的枝。我甲你讲考驾照都无遮困难。所以如果你若是坐阿里山铁路火车上山啦，有时阵迄个火车越袂过。有时爱个倒退路，这个停前进安尼，有时遇到迄个螺丝钻的啦，都踅几年，然后再踅到一个8字形的地势安尼，爬上1800公尺，唔是干那片片串尔，有时踅到头壳公车车，像孙悟空72变安尼，坐到阿里山铁路火车，你才体会会到讲啥物叫做巧夺天工啦。人搁较厉害来讲有那爱谦卑，爱敬畏着上天的神奇啦。在地文化，感谢你。胃口差又没体力，做什么事情都没精神。那就喝金石全方位补体营养素，纽西兰进口纯净无污染的高品质牛奶，不会肠胃不适，让您喝得安心。第2代全新升级，特别添加综合氨基酸及 DHA 20多种成分配方，手脚更有力，营养更加分，维持消化道机能，守护全家人健康。天天喝第2代金石全方位补体营养素，养生助眠，肠胃好吸收，让您迎接健康的每一天。快上陪你购物网订购0800226633。意犹未尽，还想听更多吗？快安装 BBH 公播帮 APP， 天天更新不间断。你的支持是我们创作的原动力。感谢陪你购物网及 iPenny 赞助提供。陪你购物网0800226633。See you next time.